Hello，大家好，我是 Amanda，欢迎收看《坐谈天下之理财一周》，让我们欢迎财经专家 Frank Ho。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新的一周，这个重开经济的步伐越来越快了，我们可以看到。是，所以有很多事情在实行当中，也有很多纷争、不高兴的事在发生当中。是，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最新的新闻，我相信大家现在一定都会关注这个每周四的领取失业救济金的人数。我们知道昨天其实是有所下降的，领取的人数大概有210万人。对，那累计大概快要4100万，41 million 哦。那情况还在变化当中。那我们这两天像湾区有一些高科技公司也比较 slow down 了，所以很多人本来以为说，餐厅不是我，旅行业不是我，服务业不是我，我没有影响。其实经济是一个 cycle 的，一个地方发生，它比较像 ripple effect，涟漪效应会慢慢波动出去的。所以为什么要赶快 reopening？有时候，出去的东西它又 reopen 了以后呢，它就停住了，恶劣的恶化就停了，不会造成更大的损害。这样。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现在像湾区，包括一些高科技公司也准备开始进行这个裁员，虽然没有说像其他的小商业那么快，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浪潮已经来了。而且就在几天前，其实原本有一篇文章是提到说，湾区高科技行业裁员比其他的行业其实是要少，但是不过才两天的时间啊，我们就已经看到这个变化了。像我今天看到另外一个新闻，就算 Stanford University 都要裁员，他的 president 给他的所有 staff，学校现在相关的活动也变少了，学校的收入自然而然也变少。你不要忘了，Stanford 口袋现金是很多的，所以那个标题是说连这么有钱的学校都要裁员。那你去想一想，有一些公立的学校，有一些不是那么有钱的私立学校，更不要讲有些学生在抗议要告学校说你钱还我。我交那么多学费要 courage university life，结果你现在就是网上授课嘛，我干嘛付你那么多钱？所以这些涟漪效应都在发挥当中。是，那我其实是不是可以理解，像是湾区并不是不会受到这个裁员的浪潮所影响，而是说来的可能比较晚，甚至可能还会更大呢？更大就不知道，我来的比较晚，这一次是肯定的。我们举例像2000年的网络泡沫，那一波是高科技公司惹起的，dotcom，那个公司只要叫 dotcom，也不知道公司做什么，股票就涨上去了。08年呢，是银行跟房地产业搞出来的。那你说房地产业搞的跟高科技有什么关系？到后来就有关系了。因为你的房子掉价，你的贷款不好，你最后也是影响到你的工作嘛。这一次呢，就又不是银行，也不是高科技了，这一次是新型冠状病毒，所以服务业先倒霉。可是你想想看，如果服务业的人倒霉的话，他连薪水都没有，他房租付不起，他房租付不起，不就影响了房地产业吗？他如果薪水都没了，他怎么去投资呢？他不能投资的话，不就影响到银行吗？所以有时候经济衰退的影响就分第一波、第二波、第三波。如果越久的情况，一二三波都完蛋。如果呢能够继续 reopening，它可能到第二波就停住了，不会到第三波。就是产业有分呐，所以湾区在这一次刚开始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至于未来会不会？你也很难下定论，因为要看经济复苏的脚步。Reopening 是肯定的，可是这样 reopening 还是这样 reopening，答案就不一样了。都在 reopening，在上升，可是幅度不一样，答案就不一样了。是，就您刚刚这个，我突然想到有两件事情啊。第一件事情是我有看到最近一篇报告，说到湾区这个高科技行业哪一类人员被裁员的最多，其实是做数据类的。因为我们知道，其实虽然说像这一次是以服务业作为开端，可能最先受到影响，但我们知道服务业面临的群体就是我们广大的民众。那没有这个数据了，没有这个民众的数据，那其实做 data 的朋友们可能也会受到一定的影响。其实一定是这样，只是说在平常太平盛世，大家总觉得坐在办公室是比较安全的，不要在外面接触人群。
那可是在真正经济衰退的时候，接触人群的这个销售单位、服务单位，它永远是最好的。你看很多服务业不好，可是你看 Amazon 很好啊，你看 Costco 很好啊，你看 Target、Walmart 都在找人啊。所以像这种高层的里面的，其实你都没有客人了，你也没有前面的服务业，你还分析吗？你不需要分析了，情况就是这样。是没错，而且就刚刚来讲的话，其实您说到这个复苏的这个情况到底是一个 V 字形还是一个缓慢的话，我突然想到其实之前摩根大通的这个 CEO 有提到说他认为这个经济的复苏会呈现 V 字形，对于这个您有什么看法呢？他是大概两天前讲的，他说 rapid recovery 快速的 recovery， 听听就好了，不是说我不同意他哈，我没有不同意他，听听就是说不断的时间人家讲不断的话，而他的 comment 会变的，那你不能怪人家，因为外在的经济情况改变了，那他的两天前的预估就跟着变嘛。像今天的记者会，我们待会会谈到这个川普总统对香港的情况改变了，整个情况就改变了，对。所以至于是 V 还是 L， 我跟你讲，答案是不知道。那用什么方法来知道？用等待。观察大概就这样。是，那其实刚刚在节目中啊，那个我们财经专家也提到，我们会在接下来一个环节提到我们今天总统特朗普召开的会议，那我们也会在下一环节为大家继续分享，我们不如广告后见。是这个最大的新闻哦，香港跟这个香港的国安法，所以我们卖个关子，待会跟大家分析一下。好，不要走开，我们广告后见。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坐谈天下之理财一周。那我相信现在正在收看我们直播的观众朋友们可能已经会发现，哎，我们今天的节目时间怎么有一些不一样啊？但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今天总统特朗普有召开一个这个新闻的会议，我相信也是很多观众朋友们非常想要知道的内容，就是有关这个国安法。中国对香港立的国安法，中国版本加注在香港的国安法，yes。是，那我们知道其实今天这个会议啊，在没有召开之前，我们有看到道琼斯是下跌的。不过我们知道会议之后其实有几项重要的内容，首先先请您分享一下。最惊讶的是，虽然是也有关系了，那个美国今天正式宣布跟世界卫生组织断绝关系。也就是说呢，之前在过程当中他说我先不付钱，后来又开始付，他说我付的跟中国一样多，有点像小孩子在吵架。然后现在呢他就是我不付了，我一毛钱都不付了哈，他说要把他的钱挪到别地方，那就看中国要不要撑起这个资金的洞口。那 before 翻脸之前，我们知道美国投入在世界卫生组织的资金是中国的十倍 ,10 times, 所以呢美国不付钱当然对 WHO 有很大的影响。不过这个是今天的，不是今天的主菜。今天的主菜新闻我们就为了这个新闻开记者会就等。那总统记者会完了也不让任何人发问，所以转身就走。所以跟大家 summarize 几个重点。第一个，他说把这个香港跟美国 US-Hong Kong 的这个 agreement 呢，他说要全面的审视，将会由国务院来处理。基本上呢，就是要 terminate， 结束了美国跟香港的特殊关系的这个合同，完全结束。那这是看到的第一个，然后他也另外强调说中国 continue the wrongdoing， 做错事，他说是世界上 well known 的哈。那这是美国的白宫的川普总统的讲法。那香港的事情当然detail 都没有，因为他也不让人发问，记者在后面 shouting 问他，他也就转身就走，情况是这个样。是，那其实我想知道啊，对于这个取消现在香港的特殊地位，那我们知道其实对于这个税务方面的话，是否未来就没有再有更多的这个优势了？香港一直到今天为止都是一个特别的地方，那当时那个故事是源自于英国的殖民地之后，然后一直到现在，那它维持一个资金，它出了名的就是
你不要违法，你的钱进去跟出来，不管你金额多大，都不会有人阻止你，只要你合法。同样呢，它的贸易的制裁，中国对跟美国的贸易的关系呢，并没有影响到香港，香港仍然是可以买美国要卖的东西，所以这个有时候是说不出的公开的秘密。反正你中国买不到美国，那我就绕一下香港买嘛，啊，说不开的秘密大家都知道。钱也是啊，你说这些钱为什么都到香港，是因为它出了名的透明跟公开。所以如果把这个 special treatment 拿掉之后，我想最倒霉的就是香港本身，它将会失去它的经济的地位。最新的猜测呢，这些我刚刚看说有1300家的美国企业在香港，有85000人的人称香港为他们的家，85000个美国人称香港是他们的家。还有一个，他们说要改变旅游的这个 advisory， 旅游的警告，跟于香港，因为他现在要把香港提升为跟中国一样的地位。也就是说到那边有什么风险，你美国人自己要负责啊，你要不要去。当然中国也做美国同样的事，美国种族歧视，美国枪战，所以随便啦，反正重点就是说两边关系没有那么好。是，那我们知道其实通常来讲两国关系的恶化会影响到市场上一定的判断，包括其实对于今天的会议，我们刚刚在节目一开始就提到，那其实市场有在担心，不过为什么这个股市却在会议之后上升了呢？非常好的问题啊，最主要他们担心的是川普总统一下子把所有都翻了，翻脸翻桌，然后呢现在本来有两个，一个是取消这个香港的特殊地位，这个真的发生了。可是呢，大家在猜的是，川普总统会不会把中美贸易第一阶段的协议，中美的贸易协议也签了？结果没有，他没讲话，所以表示呢，两边表面上在打架，可是暗地里生意还是继续要做，最少现在是这样。所以股市发现两坏嘛，结果只有一坏哦，那没有那么糟糕。结果股市本来掉200多点变正的了，是这样。是，那我们知道其实今天的这个会议也起到了一定的这个震慑作用啊，那可能市场也会在想未来会不会有可能取消这个中美贸易呢？这个当然是永远都有可能，这个担心在，而且在中国已经马上反应了，中国说他们会 counter back， 意思就是说他们会反击。你可以想象中国的时间是半夜3点哦，那个稿应该是有两份稿嘛，一份稿是反击，一份稿是谢谢。那果然美国取消了他的反击的声明，不到5分钟10分钟，我看到新闻就啪爆了。所以他们说他们会做适当的反击跟反应啊。所以你其实还可以看一件事，在 Washington DC 的中国大使馆的大使已经发言批评美国了啊，这个是在礼拜五的记者会之前。通常，一个大使馆在人家国家内，通常要不是国内这么强硬的话，他不敢这么凶狠的啦。所以你就可以看到，现在是台面下都是在冲突了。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2020年由于这个公共卫生危机所带来的一系列的这个反应，一直都在发酵当中啊。那其实我们今天之所以等到现在，也是为了给大家解答这个心中的疑惑。那下一个环节呢，我们也许可以为大家带来更多的关于说我们重开经济，我们小企业又该怎么办，我们不如留到广告后为大家解答。我们广告后见。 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坐谈天下之理财一周。那么这一环节呢，我们就会来为湾区的华人居民朋友们提供一些，我们知道现在已经进入到重开经济，那对于小企业来说，其实并没有从这个新冠肺炎所受到的影响中完全的恢复过来。不过我们有看到最近其实有很多的提案都在帮助这个小企业，那其中最受瞩目的一个就是关于这个放宽薪资保障计划。对，这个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 薪资保障计划又简称为 PPP， 那原来的规定就是上一波的纾困方案 SBA 小商业的政府的小商业局呢就发放这个贷款，那这个贷款呢有可能用的适当的话，这个贷款是不用还的，它叫做 forgivable。 那原来的规定是如何才可以不用还呢？你只要把这个小商业局给你的钱呢75% 以上用在薪水薪资，然后呢 25% 可以去付房租，
房屋贷款的利息，那你就符合贷款不要还。然后有几个点，第一个是8个礼拜之内要用完，拿到钱的8个礼拜，所以5月1号拿到，你在6月底要用完。另外一个呢是所有人要在6月底以前要把它这个结束啊。如果是4月1号的人，那就是5月底要结束。那如果是 whatever， 反正6月底要结束。那现在呢，全部放宽。第一个，你的8个星期用完呢，可以变成24个星期把它用完就可以了。另外，用在薪水上面的钱呢，不限制 75% 啊。他说用在薪水上面的钱只要是 60% 就好了。你想想看，24个星期就相当于半年了。半年了，几乎半年了，所以基本上小商业基本上这些钱申请到了，好好的用呢，大概都不用还了。那人说怎么那么好、啊？那其实也是有原因的、哦，因为在小商业4月5月拿到这个补助贷款的时候，他们本来想要把员工请回来，可是员工呢，有些人呢，他宁可不要工作，因为州的这个失业救济金加上联邦的600块失业救济金。一个星期大概就1000块，然后4个星期就4000多块，4000，比他平常、比他平常的薪水还要多。他说我不回去了，所以每一个都说我7月底哦才要回来，那就造成了社会的混乱。有些人就看不顺眼就骂，哎呀，这些人怎么那么懒惰？那其实这个两边都有在发生哦，也有人真的是没钱，有些人想工作不要4000，他想工作他也找不到工作，都有。所以呢，新的法案就把这个24个星期延长到24个星期，然后让这个小商业能够好好的消化这些薪水，就是这个样。是没错，而且他其中这个提案还提到啊，如果你真的要偿还，那这个最长的期限也会从2年变为5年。其实对于小企业来说，这个缓和的力度就会比之前要大很多。我想2年变5年基本上也不大重要，我讲的是大部分啊、因为如果这些企业可以慢慢发薪水，24个星期之内把薪水发掉，那是怎么样发都发得掉，除非他这个生意已经关门了，他没有合理的花钱的途径、那就会讲到你2年到5年。可是话又讲回来，如果这个企业都已经关门了，不再请员工的话，那他就直接宣布倒闭了嘛。那既然都倒闭了，那也还不了了。所以这个立法是这样立啊、哦。那我们刚刚在讲到，你刚刚提到这个新的员工呢不愿意回来，我们哦还有一个要跟大家讲，这个 PPP 最新是众议院在星期四晚上投票通过的，还要投票，其实参议院还要投票啊 ，Senator 还要投票、嗯，然后总统要签字。不过从所有的情况看起来，大概一定会通过，虽然还没有发生，大概会通过。好，那针对于很多人不愿意回去上班，我们也听到最新的纾困方案，这也是在聊当中，这还没有成真哦。他说现在呢倒过来了，如果谁愿意回去上班的人呢，他就补贴450块。之前是在家失业补贴你600块，现在谁回去上班补贴450块。很多人会想说，那我还是600块，600块那个到7月底就结束了。7月底，对，所以聪明的你呢，就赶快好好找工作啦。这样除了正常薪水以外，可能还有450块可以补贴哦。那这个是正在谈当中，所以我觉得政府还是蛮不错的，他定出一个政策，然后有问题，然后他赶快改，然后又配合潮流来让整个经济能够 reopen。Yes。是的，没错。不过而且我们刚刚也发现，这个新的提案中每周发放450元也是特意针对给现在在失业的朋友们，如果重新找到工作的话就可以有这个450元，其实也相当于激励了大家去进行这个加快的 reopen 的经济的步伐。刚我在笑啊，你刚刚说给那个失业的才有，那我这种一直在工作的，我就 damn it， 早知道我也 quit， 然后拿600，然后再重新就业又拿450。不要这样想哦，我觉得这个年代健健康康，有工作，生活平安，我觉得就是最大的幸福了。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这个虽然说失业，申请失业救济金的人数有在减少，但是这个失业的浪潮仍在继续当中。对，其实 Google， 我们刚刚看到一个新闻，好像是 Wall Street Journal 报道的，他没有裁员哦。可是他把几千个原来答应的 contractor， 还是还有说暑假你毕业我就要请你了，
的 thousand 几千个工作全部 cut 掉了。他没有裁原来的员工，可是本来满怀相这个心愿，我要毕业了，我要去上班了，几月几号就要上任职了，上岗了，现在没了。是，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在大环境经济不是那么好的情况下，我们自己依然还是要有一个比较良好的心态。那当然同时这个重开经济的同时，还是要让大家保重好身体健康。我们知道其实现在湾区也有这个新的条令，包括出门现在是必须要戴上口罩。那其实在这里也呼吁大家，注重自己健康的同时，也要为他人着想。戴口罩这个事真的是文化冲击，戴口罩被骂，不戴口罩被骂，就取决于你跟什么人群接触，所以现在真的是纷纷扰扰的时段，要非常注意安全。这样是，那在节目的最后，我们其实还是最后祝愿大家身体健康，能有一份好的工作。那如果大家还有更多关于财经方面问题，也可以给我们进行留言提问，那下一期我们可以为大家进行解答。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